骨架的，身高有16厘米，这可真不小。金属涂装。好了啊！指教。又出来玩了啊！今天来一款奥特曼超甲积木人，带骨架的，身高有16厘米，这可真不小。金属涂装还原光之英雄，哇，有6款，但我更想拆到的是它隐藏款。这个隐藏款绝对是独一无二的。红色的操甲啊，这不是梦比优斯吗？一本图纸，一张介绍。骨架的灵活度还真是不错，骨架拼装完了，一个手掌的高度。这造型不就出来了吗？这是要给奥特曼穿内裤吗？头部拼装好了，这可真是帅呀，跟真的一样。奥特曼我们拼成了僵尸版，有骨骼的奥特曼摆的姿势更多。他还有一把梦比姆骑士光剑，这奥特曼战斗力又升级了。现在我们把奥特曼全部安上，这是拼装完毕的梦比优斯，真的很帅，还有备用的拳头和手掌。这是梦比优斯的什么形态？你们知道吗？留言区告诉我哦！散会散会。